儿女双全。钟嘉欣二胎的子晒宝宝熟睡萌照，钟嘉欣晒儿子正面照宣布诞下二胎。To our son, Jared Anthony Loon, welcome to our family, we love you. 照片中孩子小手紧握，处于熟睡状态。据悉，钟嘉欣与老公 Jeremy 16年2月宣布已婚，同年8月生下女儿，如今凑成好字，恭喜。